记得我那前几次在死的时候，我就是自己在纠结，我到底眼睛要不要长出来。然后最后感觉是快死快死，然后没有完全直接眼睛是那种挂掉的。又是有请动作组设计整套的动作，好像有，但后来我自己觉得好像都是我自己在滚。我记得那天还下雨，对对对对对，然后所以那一天那一场是演起来，觉得真的自己觉得蛮惨，又要被追，然后又跑过那种泥巴地什么，然后最后又倒在地上，然后在那边。那是真下雨，不是雨城。应该真下雨，居然真下雨。因为那段时间一直都在下雨，开始哦，有心电。对，然后就，对，我记得那时候死了也死了四五次吧。雨就直接这样滴在吃雨水，滴在脸上。要不要想问口感吧？所以你知道土吗？土是没有啊。我记得我那前几次在死的时候，我就是自己在纠结，我到底眼睛要不要长。好，到后来导演说，那其实还是硬撑。然后最后感觉是快死快死，然后没有完全直接已经是那种挂掉的感觉。那时候是有请动作组设计整套动作，好像有，但后来我自己觉得好像都是我自己在滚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吴宗宪，我是乃哥，我是徐乃麟，我是台湾雄狮欧巴桑陈美宏，我是蔡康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 S， 我们是号角响起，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李佳贝祝贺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在这边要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岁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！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了，哇，好快哦，生日快乐！锁定我们娱乐新闻 APP， 更多的宪歌就在这里。